音效的应用。那音效呢，必须你的 Micro-Bit 要有蜂鸣器，那不是标准包，标准包没有，而且还有鳄鱼夹。那首先我们现在讲程式的部分。首先在输入的地方呢，我们先加一个 A 按钮，按右键复制，再一个 B 按钮，对不对？那声音呢接很好接，在点音效的地方，好，演奏音阶拉过来组合起来，靠近它一个橘色的地方，对不对？那播什么声音呢？当你点选这里，好，我点选哆。好，这高音的哆，对不对？那这里按右键，那这里呢，我跟它哆来咪啊，高音的哆来咪好了，哆来，好，按右键，再来一个咪，再来呢，按右键复制下来，哦，不小心删掉了，复制再加一个没关系，好，点这里，哆，有没有？然后呢？咪瑞哆，哦，这是中音的、高音的哆瑞咪，好，低音的咪瑞哆。来，那程式就写完喽，那就叫什么 music 好了 ，MUSIC， 对不对？命名完以后呢，再来点选下载，好，再来点选完成。那下载完呢，当然我们 USB 接在这个Micro-Bit 的地方，在下载的地方，我们就把这个程式 Music 按右键的复制，再点选我们这个 Micro-Bit 按右键贴上。这时候呢 ，Micro-Bit 会闪橘色的灯哦。当它橘色灯亮完以后，就表示说已经从电脑传输到 Micro-Bit 来。好，这时候就可以来使用了。那等一下我们就来接吧。那现在我要示范的是，我们这个 Micro-Bit 这是标准包，就这样。那这个是蜂鸣器，是额外购买的啊。这个是鳄鱼夹，我们把它连接起来。我们让 Micro-Bit 的音效需要蜂鸣器才能发出声音来。那我们来看一下这蜂鸣器。蜂鸣器事实上呢，声音在这里，这有2条线把它接起来，对不对？怎么连接 Micro-Bit 呢？我们就使用这个叫称为鳄鱼夹的。好，这打开来像这样。好，好来夹在这个夹这里，一端夹在这个地方，那一端当然呢，红色的地方也把它夹起来。透过这鳄鱼夹，所以就2端喽。所以目前是这样，对不对？那这2个头呢，我们要接在我们的 Micro-Bit 上面去。那这个很简单，一个靠近它，来看一下，这边有个 P10 的 GND 地线的地方，我就把它夹在这里。好，那另外一个红线呢，就接在 P10 的地方。好，那等一下我们透过这个来可以使用，接下来就开始来使用喽。我们刚程式已经传进来，对不对？这时候呢，蜂鸣器在这里，我按的是什么？按左边的按钮 A。好，接下来按 V 键哦。好，再按一次。好，再按这个。好，我们就透过 A 键跟 V 键呢，来看一下，把蜂鸣器连接起来，这样呢就是我们 Micro-Bit 连接外部的设备，所以这个地方是可以来控制的。